亲爱的命令小伙伴，我小一涵回来喽。这下你听说了吗？迷你出雪人皮肤了。听说了听说了，刚更新的界面一定是出了两个皮肤，对不对？等等，流浪商人，这商人果然都是黑心的，骗我迷你豆，我才不上当呢。打开商城，哇塞，还真的出了两个皮肤，帕乐还有大毛。你们说的雪人皮肤应该就是这个吧？这个是冰雪奇缘的主角，看着胖胖的，很符合小一涵啊，不符合小小才对。另外一个皮肤和平使者，机甲枪挂腰间。这本来我是不打算买的，但是一看到这特效，唯一一款去除脚印、机甲和背部都会散发特效的电光，买买买！我想小伙伴能够仔细的观察到这款皮肤，我是一鼓作气充值的500冥币啊！来来来啦，先来买个大毛皮肤，可爱的雪人诞生了！再来个华乐，老贵了，价值498冥币耶！我倒是要看一下那种小东西有什么好的。噔噔噔噔，这个就是和平使者了。不过你可不要骗我啊，这哪里去除脚印了？明明就差不多呀。行走伴有栗子，那机甲特效呢？特效呢？九，你注意看机甲，出现了不间断的闪电。闪电？听你这么说，好像还真的是。这正面看起来好像小笼包啊，生气起来也像迷你。话说那个可以退款吗？就这机甲出现闪电，就价值498啦。好吧，再看一下这大毛，我们这位冰雪主角怎么能够在这大山里呢？闪现，咻！来来来，我的雪人你来了，呵呵，我啊就是这座雪山的霸主，背后怎么像个龟壳呀？但是这看起来如此庞大，一定能够吓坏不少的怪物。雪人正面照来了，这个就是我了，是不是很可爱？新版雪人来了，旁边呢、就是我的家了。没错，我就是冰雪奶奶的宠物，呵呵，而且我还有专属动作，开心起来会坐在地上张手。姐姐，你就别炫了，我们又没有。哎呀，怎么能够让你们没有呢？别急别急，噔噔噔，新皮肤免费体验，两款皮肤都有哦。小一涵果断下载了大毛，来啦来啦，进来就是大毛，一把魔剑，还有一些国庆饮料和冰淇淋呢。这是真的吗？不管了， go！ 变小之后的恶毛也很可爱哦，进入水中简直就是一只小乌龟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这皮肤领取我就已经告诉你们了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